天气越来越热了，你们是不是都出门避暑了呀？所以说大猫的视频没人点赞，直播没人看啊。自称皇帝青男子，大猫最爱大娟子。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大猫呀，欢迎收看大猫的暑假极限生存第二期。上期我们不是已经把陨石城打了吗？材料也收集的差不多了，这期就来继续装修房子的外观。房子这么大，我们先从哪一步开始了？还是从下面往上面开始装修吧。第一步我瞅瞅啊，本来是打算做这个花园的，但是要先把这边楼梯给它装饰了才能做花园。做啥都只能一步一步的来，急步的。而且咱们的材料没有完全收集齐，先把能做的地方给它做了，后续差的地方再来补吧。这次暑假是真正过半了呀，已经八月份了，八月底就要开学了。不知道各位的暑假作业动得怎么样了呀？有没有做完一半啊？还是一笔未动？你不会要等到开学前一天才开始动作业吧？据我所知，有好几个粉丝的暑假作业已全部做完了哟，你们剩下没做完的可要加油了呀。 OK 啊，小花园完工了，我们继续装修上面的。大家有没有发现啊，做框架真的是超级简单，但是这个装修又不一样了，感觉难了好多。主要是啥，这是生存，而且还是极限生存。如果是创造的话，那我装修起来肯定是倍儿快，一期建房子，一期装修，两期都给你整完。不像这个做了十来期了还没有装修完成，我要加油了呀。你们觉得大猫按照这个进度，在暑假完之前，这个房子能不能完全装修好啊？我感觉有点困难呀，怎么办？怎么办？怎么破呀，各位？啊！心里给自己默念：不要着急，不要着急，着急伤神伤肺还伤神经，而且房子还做不好，我就慢慢做吧。希望粉丝们也能耐心的慢慢看，我争取把这个房子做得好看一点。话又说回来，不是真的最近天气好热吗？越来越热了。大早上起来我去逛菜市场，出了一身的汗，喊君君起来他又不起来，他装睡，我都叫醒了他还是不起来，他让我一个人去，家人们太难受了。这么的热天，我们也想出去玩水休息的时候，结果呢，上周出去玩水，到处水是浑的，知道吗？因为凉快的地方它都下了暴雨，到处涨水了，玩水玩不成，钓鱼也钓不成，真的是太难受了呀，家人们。大猫子，你几个意思啊？打扰我睡觉还说我，粉丝们评评你，大猫是不是好过分呢？我哪里过分了呀？我只是让他起床，八点多钟了，起来不是很正常的吗？我十点钟都要直播了。经常都是这样，我在直播了他还躺在床上呼呼大睡。啊，我掐死你。大宝要嘎了，君君说不过就动手，怎么办？小师妹，我没力气做房子了。